我是癌症关怀基金会的执行长黄翠华，那今天很高兴要跟大家聊聊一些很重要的议题哦。我们都知道最近清明节刚过，那就想到清明时节雨纷纷，你有没有觉得很奇怪哈？我们礼拜一全省都在下雨哦，然后下雨下着呢，结果我昨天到屏东高雄去上课，你就发现怎么中午又变得好热，这个天气啊一下冷一下热，让人在很头痛啊。那最近又有这个 COVID-19 的这个新冠肺炎的担心啊，所以到底这个时节该怎么做，然后呢我们这个清明时节到底应该怎么保养，大家一定第一个想到是我们可不可以学习到我们的中医的养生之道，该多好呢。那今天就要告诉你一个超级大好消息呢，我们为各位找到就是特别邀请一位超级巨星专家哦。那是谁呢？是我们的乔善林乔院长。那乔院长是拥有中医证照、西医证照，那特别是在中西医整合治疗方面是非常的专长，特别是在我们癌症的部分又很厉害哦。那还有呢在什么新陈代谢啦、皮肤科啦，或是一些肠胃方面啦，或是内分泌的部分，都是我们乔院长的专长。那乔院长现在是我们这个长庚生医 IE 健康诊所的院长，太棒了，你一定觉得很开心哦。我们邀请到这么棒的专家，那我们就来热烈鼓掌欢迎我们乔院长。乔院长好，谢谢执行长，是太好了。我们今天很开心有乔院长跟我们谈谈。那我们每次上课的时候，我就有很多的学员就会很担心的想说，哎呀，怎么办呢？我们这治疗的时候好多的问题啊。那我们这日后应该有更多的需要请教乔院长。那今天我们要特别专注在这个清明时节的部分，所以请教院长，我们这个这样子的冷。就是忽冷忽热，然后又有时候湿湿冷冷，像这样的季节我们到底该怎么样的保养？好的，那其实就我们现在中医来讲，一定会跟我们的节气是有相关的。是，大家也发现到这个明明都已经进入四月了，但是好像怎么大衣还是很多人穿在身上，或甚至羽绒衣都还穿着，就会想说不是都已经四月了吗？对啊，甚至我们的玉山都还在飘雪呢。所以我想大家也会注意到，可是有的时候也好热是，就是在中午的时候气温就会慢慢的又回来，是，然后等到我们的这个早晚的时候，是，可能下了雨就更冷了。所以我觉得这段时间本来就是一个温差非常大的一个时间点，那再加上季节其实还没有真正的转换到一个比较温暖的时间，所以很多人也会在这个时候会有一些遭受风寒啊，或者是一些慢性疾病就会发生。是，那所以就中医的养生观点来讲，我们讲春天就是要养肝，那春天也是一个万物生长的一个季节，是，所以我们会在这个时间会比较建议就是大家注意特别加强在养肝的这个部分。OK， 是，养肝很重要哈。那到底该怎么个养法？还有就另外我们的这个广大的这个我们的这个粉丝们很多都是我们罹癌的朋友哈，所以到底应该要怎么做更好？有没有针对癌友需要特别注意的地方呢？好的，那其实就这个季节来讲，我们会除了养肝会是比较强调的之外，其实我们身体的一些五脏六腑包括我们的心也要注意的去保养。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我们的脾胃的这个部分，因为我们大家也注意到说湿度很大，脾胃对我们来讲我们是一个要燥湿的一个重要器官，意思就是说我们身体的很多多余的水分要透过这个脾去把它排掉，可是呢如果湿气太重的时候就会影响阻碍了我们脾胃的功能，所以这个时间点其实也很多人就会发现自己容易感冒了，那这个时间点又 COVID-19 是实在是很麻烦一件事情，是没有办法分辨说我到底是一般的感冒还是 COVID-19， 对，包括是不是肺也要照顾啊，怎么办？是，我想当然这个 COVID-19 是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状况，它不是每年常态性的发生，是，那就常态性我们还是以养肝这件事情是比较强调的一个部分。 okay， 所以我们会比较讲究说建议大家多吃深绿色的蔬菜。 OK， 因为绿色的一些蔬菜绿色是入肝的，那这个时候多吃一点这个养肝的
蔬菜是很重要的。OK， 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讲到说，因为下一个轮值的一个脏腑其实就是夏天嘛，夏天就是养心的一个时间点， okay. 所以我们也要开始让自己的心事能够比较稳定下来。OK， 那所以我们大概就是肝、脾跟心这几个脏腑是我们现在就时间的重点。OK， 那当然刚刚您提到说，如果我有一些担心新冠肺炎的问题，那我当然是可以再特别去加强我们的一个肺的一个保养。Okay. 不过我觉得比较重要是还是自己免疫力的提升，这个还是关键点啊。对啊，所以大家都会提到是说，这个时候要比什么呢？比财力吗？不对，比免疫力。是。好，那我们在吃的食物上面来讲，除了我们刚刚提到说有很多的绿色蔬菜，像比如说这个季节很盛产的韭菜， 是我们比较建议大家可以多吃的。是，那其实这个时间点四月份其实有一个东西很盛产，是最近在菜市场到处都有在卖，是就是桑葚。对，桑葚 是这个季节是很好的一个东西，因为它富含花青素，是那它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对抗自由基的一个食材，所以我觉得我常常会跟我的老病人讲说，一年你也只有这个时间点你找得到新鲜的桑葚，而且新鲜的桑葚它没有办法保存很久，对，它很快就会腐败掉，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有在路边有看到新鲜的桑葚，我非常鼓励大家用这个时间点你可以去买一盒桑葚回来吃不完，当然这个桑葚因为它不耐放，是碰水了就要赶快吃完，是那所以如果可以的话你可以买多一点，像我母亲她就是直接买很多回来打果汁做果酱，那你就可以吃好长的一段时间，是所以我觉得这个时间点世上有很多的食材是当季的，而且是对身体也非常好的，我会鼓励大家其实可以用这样的一个时间点去利用这样的食材对自己的身体做一个保养或者是提升免疫力。OK， 实在是一件很棒的点哈，因为你有没有看到春天是万物在生长的时候，那你就发现到其实很多深绿色蔬菜就是一个很大的重点了。是。那另外桑葚，其实我们非常强调，桑葚是我们所谓台湾蓝莓啊，对不对？它里面的花青素这么丰富，而且这么难得，所以这个时间要赶快去看看哦。路边要是有在卖，有这个有店面在卖桑葚，赶紧买回家哈。记住哦，吃桑葚不会伤肾 ，OK？ 好，那呢，这个深绿色的蔬菜，为什么特别谈到韭菜呢？韭菜是这个季节是很盛产的一个季节，而且它其实也很适合在我们在养肝。那当然你说其他我要吃菠菜也可以，因为我知道有些是吃素或者是出家的人他是不能吃这个韭菜的，所以如果除了韭菜以外，我只是说因为像这个是这个季节比较大量生产的，我们觉得大量生产的东西其实它表示取得价格也便宜，而且是当季的，对，而且农药使用少，对，我们也会比较建议大家能够去使用这样的食材，不用刻意去找那些不是当季的食材。OK， 那样子其实未必是健康的。所以这个时候吃这个韭菜水饺比吃高丽菜水饺好，因为白色面慢慢时间到。是，对。那我们说在养肺的时候，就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注意一下肺。那好像肺是白色的食物是不是？是的，那其实理论上我们是在秋季才会做养肺的这个动作，那但是呢其实我还是会建议大家可以煮白木耳。 OK， 用白木耳就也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方式啊。是，你可以白木耳然后加上莲子，它也是白色的，是，然后再加上一点枸杞啊红枣，这样整个炖甜汤是蛮好的。 是 OK，是。那所以刚刚我们乔院长提到的是说，其实这个时节我们应该着重在绿色的食物。是的。那或是说还有补心的话要注意什么？心脏的心是不是这个时候也开始要注意？这个是原则上是下一季的，但是我是觉得说因为大家刚从冬天这样子慢慢的要从一个有点像冬眠的这个状态开始要活动，所以我觉得心的部分是让大家的心情是比较稳定，然后要开始要做一点调整啦。所以这里的养心并不是真的需要去养我们的这个心气，不是的，只是让你的心情开始要做一些的预备。哦，乔医师好棒哦！那个除了提到了中医的调养之外，也让我们着重到心情的部分哈。有没有什么好方法呢？我想其实您会怎么样教您的您的病人或是您的癌友？是，我想在很多人会发现到，其实像四月份三四月份这个时间点来讲，我们讲说有一个桃花癫，就是在桃花开的时间。为什么有桃花癫这样的名词呢？其实它也是一个所谓的癫狂，就是精神状态不稳定的状况。OK， 所以我觉得有时候这是跟我们北半球的日照开始在做一点变动有关系。OK， 那第二个也是因为季节的转换，可能有些人身体
体有一些的症状出来，然后也会造成他心情上的一个抑郁，或者是像这阵子天气不好，你不能出去，你自然心情也会比较低落。嗯、所以我会比较建议，可能透过一些，比如说运动，或者是正常的作息，或甚至你可以做一些深呼吸，让你的心情是比较稳定的。OK， 对。很棒哦，哎，其实这里面桃花点好棒的概念啊。另外，现在 COVID-19 大家都是这个疫情报道，越看心情越不好。那所以怎么样调整自己的心性？透过我们乔院长的特别提醒，大家就可以特别着重到。那我也很想请教一下，就说我们刚刚所提到的那些食物，那我们有没有什么应该可以被试试看一下什么样的料理或怎么样呢？您的就看您的看法。料理的方式我觉得还是可以依照大家个人每个人的口味的偏好、嗯、是，但是我基本的如果是针对癌友的我都会特别强调烹调是比较越简单越好。 OK， 什么叫做简单呢、嗯、就比如说一块肉它是快炒水煮穿烫，这个是最简单的、嗯嗯嗯、但是如果你把它这个先把它炸过然后再糖醋，这个就变成是过度加工的，我们就会比较建议就是说也许你可以做一些的调整，尽量让这个食材是比较、嗯、烹调是比较简单的方式。 OK， 对，其实确实啊，过度的烹调也营养成分的损失是比较大。我们刚刚提到这个季节要养肝，对不对？是。那养肝这个除了食物的部分，吃一些新鲜的绿色的、食物之外，有没有要其他注意的地方？比方说睡眠啦等等其他的地方，不晓得院长有什么看法？嗯，好的。那其实在睡眠这部分、嗯、我想其实每个人有每个人的这个一样，有一个作息的一个工作的形态或者是生活的嗜好，但是我觉得我们会比较强调子午时要休息。 OK， 那另外一个重点就是说是其实我们的作息时间是要跟着外面的太阳起落。OK， 我们事实上从我们的这个春分之后，我们大概日照时间就慢慢开始变长了。嗯、那变长了之后，就表示说你开始要晚一点点睡，不要那么，因为你日落的时间就是变得比较这个日落时间就变得越为晚一点了。对，所以就是说你可以把你睡觉的时间稍微再缩短了，不用像冬天这么长的时间、嗯、所以你就是可以晚一点点睡、嗯、但是呢早上可能早一点点起来、okay. 但是子午时这两个时间点、嗯、我们会很强调要做休息、嗯、好，那特别是很多人我知道现在很不管是晚上要追剧啦、啊、工作忙啦、啊，那处理小孩啊都会很晚睡、嗯、或者是要玩线上游戏等等，有很多的事情他会觉得他就是舍不得睡觉啊，然后就越摸越晚越摸越晚。但是我还是建议大家，如果为了你身体健康，真的子时是晚上11点开始、嗯、所以11点到清晨的1点这段时间，请你务必要准备睡觉了，而且是应该要在这个时间内已经睡着。那如果不睡着怎么办？会有什么样不好的现象吗？或是后遗症？各位可以可能如果你身边有一些人他是一直在上大夜班、嗯、或者是常常是轮班制的人，你会发现他其实面部的脸色看起来都会比较暗沉。 OK， 因为这些的作息时间如果长时间下来还是会对我们身体有一些慢慢的影响存在。 okay, 就是像我们的这个皮肤颜色就会开始比较暗沉等等的。 okay, 好，那另外一个那当然就是说对我们的情绪上面也是会有一些影响。 okay, 那还有一个比较常见的就是说现在人跟小朋友就有一个问题，就是小朋友想要长高、那但是小朋友都很晚睡，是，那大人呢想减重，可是呢、怎么减也减不下来。是，这个关键点在于我们生长激素的一个分泌。我们知道我们脑下垂体会分泌生长激素，这个生长激素其实跟我们睡觉的时间有关。如果你是早睡的人，事实上你的生长激素分泌就会多，这不管大人小孩都一样。是，那但是对于小孩来讲他是会长高，他如果分泌多就长高。对于成人来讲的话，你如果分泌的多你的代谢率就会上升。okay. 这是为什么现在有一些研究会说如果你的睡眠不足或者是太晚睡的人 是体重会很难控制。没错，所以我想其实睡眠的时间是很重要的。对呀、啊，太棒了太棒了。各位看到几个重点哦，因为我们有很多的学员都告诉老师我没办法，我的习惯很难养成的，因为就已经习惯晚睡，像我有时候也会这个坏习惯了。所以你看第一个会有什么大问题呢？第一个你的肤色会比较暗沉，那就不好玩了，对不对？这样就不美丽了。那第二件事情呢，你会发现其实你的体重控制会不良啊、那要是家中有小孩的话那不得了，长不大长不高了
那就成长只有一次，就可惜错过了好时间。所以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概念。那养肝我们刚刚还提到了这些，哎，注意的绿色的食物啊，那心情怎么样的调理都是非常的重要啊。哎，还有我还是很想为我们的癌友再多询问一下，大家会很关心寒热食物的问题怎么办呢？我想其实很多的对于大多数人来讲，他不知道，他会可能有些食物他吃了他知道我会拉肚子，或者是我觉得我吃了肠胃不太舒服，可是他不太清楚为什么。那我今天解释一下，其实在中医来讲，我们有将食物分成寒性、平性跟热性的一些食物。所有寒性的食物大概都是一些瓜类、柑橘类，这个是最常见。还有一个就是它是种在比较阴凉的地方，像菇类，或者是茶叶，这个它是种在那种高海拔，就是它本来养成的环境就是气温比较低的，这个都是属于偏寒的，大致上可以你这样分。那另外辛香料类，这种就是属于比较温热性质的。OK， 中间有一大堆的一些食物或者是食材，就是属于平性的。举例来讲，五谷类或者是肉类，大部分都是属于平性的。所以很多人就会讲说，好吃的都在寒性的那一类，特别是我们很多鼻子过敏的小朋友，跟他讲说你寒性的不可以吃哦，他说啊，草莓不可以吃啊，怎么会西瓜、香瓜、哈密瓜都在这一类呢？他说好吃的为什么都在这一类？这个其实我想也是一个，如果你吃了很多，那其实也会对你的很多的疾病是有一些影响存在。所以我们首先会先知道你的食物属性是哪一类，然后再就你个人的饮食偏好，你会知道说啊，难怪我吃了什么东西之后我就会晚上一直频尿，或者是我吃了某些东西之后我就口干舌燥。所以你会先知道食物的属性之后，再来谈说我们要怎么样子应用这些食物来做一个调和。当然如果你现在正好是一个口干舌燥，或者是最近比较熬夜上火气的人，你也许最近就比较不适合吃麻油类的，因为它比较温燥一点。但是反过来，如果你最近手脚冰冷啊，或者是你本来就是一个体质偏寒的，我倒是觉得你在你的菜肴当中加一点麻油、姜或者是胡椒，反而是能够改善这个食物的一个寒性。所以你还是可以吃一些比较比如说你要喝冬瓜汤，你就是加上姜片下去煮，或者是你要这个吃一些比较凉的一些蔬菜的时候，你就是拌上麻油、苦茶油这些温热性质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蔬菜没有那么冷了。 OK， 好棒哦。那吃的时间点有没有影响？是，那当然吃的时间点也很重要。举例来讲，如果说你是早上吃橘子跟中午吃橘子跟晚上吃橘子，在体质虚寒的人的身上你就会看出那个差异性了。是，比如说像有些小朋友他晚上才吃橘子，他可能半夜就尿床给你看了。 okay， 你就知道这个东西有点太凉了，或是他第二天鼻子过敏就打喷嚏很厉害。这些食物你就是尽量要把它移到一天当中温度最高的时候，比如说中午的时候，如果你真的想吃而且希望很均衡的话，那你就把它移到早上或者是中午这个时段。 OK， 相对来讲对我们身体的影响就没有那么大，因为我们还有外上来的时间，对外面的环境让我们身体能够，而且你有白天的活动可以把这些寒性去把它化掉。 OK， 就比较不会，所以你还是可以吃寒性的东西，只是你吃的时间点稍微注意一下。 OK， 大家一定很开心哈，因为我们常常在教学员的就是怎么样打精益汤是非常均衡又可以吃下很多植化素，那你现在就学会了，其实你是可以透过寒热平衡是来处理。比方说我们有些食材可能比较寒，那我们就透过加姜片啦，或是加胡椒啦等等这些食材，坚果也可以，坚果 OK， 太好了哈。所以这就是我们这精益汤典型叫蔬菜水果坚果，然后我们可以搭配姜片来调整我们的寒热。那记得哦，陈院长有特别提到吃的时间很重要，如果稍微体质偏寒的人就记住了，晚上以后我们就是要尽量在早上，那这样刚刚好就可以又兼具了很好的营养又兼具养生。是，对，有关于寒热大家一定有一大堆问题哦，你有没有觉得我们乔院长超厉害？有没有什么问题啊亲爱的好朋友们，有问题尽管线上发问，机会超难得。好，那我想这方面寒热平衡一定有一大堆大家还更想知道的一些议题，每次上课就学员好热情的好想问这方面的问题啊。那我们今天还是要回过头来考量一下，请问乔院长，这个还有说甘草、当归这些中药可以吃吗？好的，那我想其实这些中药材要看时间点，意思就是说
你现在是否正在治疗中，你有没有哪一些用药的一些禁忌，这个是很重要。那当然关键还是在我的体质是怎么样的体质，能不能使用这个当归跟甘草。当归本身是一个活血的一个中药材，所以如果说你现在有一些凝血的问题，或者是你正在服用一些，比如说你有在服用抗凝血剂，或者是你在治疗中有目前有一些血小板低下的状况，那我觉得当归的用量你就必须要很斟酌，甚至你就是要避开。OK，那甘草的部分，因为它里面含的一些这个所谓的电解质、钾离子是比较高的，所以如果说你有在使用一些西药，比如说心律不整的药物，或者你有在这个肾脏功能不太好的，那我觉得甘草的量你也是必须要斟酌使用。是，所以我觉得所有的中药材要看每个人的身体状况，那当然我们还是会建议你找合格的中医师来做咨询会是比较安全的方式。 OK， 太好了。好，有很多地方可以着重，但是怎么样拿捏就可以达到非常好的养生效果，避开风险。那大家一定很着急，有没有什么样的好料理可以推荐我们来试试看呢？那我这次呢建议的一个这个药膳，那这个药膳呢就是用山药来煮的一个排骨汤。是，那山药大家其实知道它就是这个在北部的阳明山上种了很多，是，那它在日本也很多，那是其实我们山药也是一个很好的中药材，它是一个健脾补气很好的一个这个算是食材也算是药材，所以我们这次呢就是用这样的山药，而且它是白色的。事实上对于现在如果说你担心你的这个新冠肺炎的问题，我觉得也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时间点来吃。那这个我们会用山药，大概用一斤左右的，一斤或少一点，看你们家里的人的状况，大概用一斤的一些山药，再加上半斤的排骨，我们下去炖汤。但是因为山药它很容易熟很容易烂，所以你可以先把排骨都煮好之后，最后再把山药丢进去。OK， 那我们就中间口感了，是，那就会把这个姜片啊，或者是像枸杞啊、红枣，先做一些的炖补。那我们炖好这个排骨汤之后，然后最后的时候大概再把山药丢下去，因为它非常快熟的。所以像山药这个东西呢，你也可以把它当成是像有点像马铃薯啦这样的口感，它也是有会有饱足感的。那对于你是不管是哪一类的这个体质其实都很合适，意思就是说老少皆宜。你没有一定说我一定要什么样的，比如说是燥热或者是寒性体质，没有，它都非常的温和，全家人都可以吃，老少都可以吃，它没有特殊的饮食禁忌。是，太棒了，那这道料理一定很好。可不可以知道一下这道料理特别是对我们癌友有什么样的帮助呢？脾胃是我们身体很重要的一个根本，所以我们中医会讲说这个肾主先天，脾胃是我们的后天。是，意思就是说如果我的胃肠吸收功能够好，那第一个你吃下去的营养是能够被吸收利用的。是，第二个我们身体的很多免疫细胞都存在我们的肠胃道之间。是，所以如果你的肠胃道是健康的，其实也反映你的免疫系统是好的。是，所以我觉得山药它是一个健脾补气的一个很重要的食材。okay， 所以我们很强调对于癌友来讲，不管你是这个已经在治疗中或者是已经治疗结束，其实我觉得免疫系统一定是最重要的根本。所以你把脾胃调理好，这个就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okay， 所以我会用这样的山药跟排骨，因为排骨其实也是一个很温和调补脾胃的一个很好的食材。 OK， 太棒了。哎，请说来。是，往脸书上的粉丝在问，中医是不是都不建议吃冰凉的食物呢？好的，那我想其实就冰凉的食物，所谓的冰凉食物有几种，第一个当然就刚刚讲到食物寒性的，那但我想这边可能他希望知道的是这个温度上面的冷热的这个冰的东西。那这个冰的东西其实真的还是要看，比如说像我们吃下去冰的食物之后，会直接在我们的口腔先停留，然后这个冷呢就会透过我们的鼻腔往鼻腔上去，所以鼻子过敏的人他马上就开始觉得鼻子要开始打喷嚏了，或甚至有些人头就痛起来了。所以我觉得其实吃冰对于很多人来讲是没有办法的，是就是他对他身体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刺激。那进到我们的食道啦，进到胃之后呢，他一样，因为马上我们身体是一个37度左右的一个恒温状态，你吃了一个冰块大概至少也是
十度以下的或者甚至五度以下的一个才会结冰嘛、嗯、那你这样东西进到身体里面它必须要去对抗那个温差的时候你要消耗掉身体很多的热能是所以你不要以为说一吃下去刚喝很舒服的感觉但是其实你身体要消耗掉很大的能量去把这个温度拉回跟你原本37度是一样的所以对于很多的疾病来讲我们就比较不建议你是用吃冰块或者是这个温度很低的一个冷饮啦所以我们大部分建议就是你用常温的状态的水或者是食物这样子或至少你先去个冰或者东西退冰比如说牛奶又不能放离冰箱太久那我至少也许我就是退冰一下回到室温我们再喝、嗯、会对身体的一个刺激性比较不会这么大 OK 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角度请说还有一个问题来就是如果是燥热体质的人可以吃寒性或者是冰凉的东西吗可不可以干脆燥热就吃点冰的让它调温这样可以吗是我想寒热就是说你当然你会在比如说你刚刚从很热的一个环境然后你希望把身体的体温降下来的时候你会想要用冰冷的食物这个是很多人都会想要用这样的方式或是运动后啊对不对很燥热你可能要降温吃冰好吗但是一样就是说你在进入到身体从嘴巴开始一直入进入到你的胃之后这一段过程其实是蛮大的刺激啦、嗯、所以我觉得不是很建议但是如果说像比如说你真的已经中暑的状况那你这时候真的要用一些比较偏低温的让身体降温下来那我觉得这个时候是可以的 OK 但是如果说你是因为你口干舌燥排便不顺那我是建议就是说至少你比室温再低一点点但是也不要到用吃冰块的这种方式可能会对身体比较好一点、啊、OK 非常好的还有问题吗来有问题尽管问哦这是一个很棒的问题哦因为我们大家这为什么基金会我教大家要打金玉汤的时候我们就用温水就可以了哈因为不要让肠道刺激太不划算了吸收这么好的营养然后你自己又耗掉很多的能去调节这个温度太可惜了 对好所以我们今天实在觉得很开心哦大家还没有什么问题还有来来赶快问是请说说然后去湿的话是那湿气然后如何排除这体有没有可能透过怎么样的食补的方式来去湿气呢好的那其实我们当然还是有一些的食材是能够利湿的像举例来讲像红豆是、哦、或者是说你用薏仁这些的食材它在中药的功效上面确实有一些利湿的一些功能存在那当然主要的还是你身体的脾胃功能要够好这个也很重要因为我刚刚有提到说我们的脾胃它其实是很讨厌很潮湿的环境那另外呢它其实它的功能也是会能够尽量的把这个湿排除掉可是如果你的胃肠功能不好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像有些人的排便他就会跟你描述说他就觉得那个马桶都冲不干净或者他要用很多卫生纸他才擦得干净、嗯、那都表示他身体的湿气很重 OK 这个时候我会觉得就比较建议就是说也许红豆或者是像薏仁或甚至你吃四神汤这个都是一个很好的方式去把你的脾胃功能去提升起来然后你自然身体把湿气排掉的能力就会加强了 OK、嗯、太棒太棒了我们今天学到好多那有没有什么简单的还有问题吗还有问题、哎、来来请说有人说我们的基金会里面提倡的是、各种颜色的蔬果是它是跟中医的这个有关系吗好对因为我们都强调这个红橙黄绿紫黑白那七个颜色因为借着这样的方式可以让大家吃到最多种的植化素不晓得乔院长的看法好的那其实我们在中医里面除了五行五脏当然还有五色啦青赤黄白黑所以我们在食物的对应上面也会跟我们的脏腑是有一些呼应存在哦，那太开心了握握手讲的是一样的对不对对那当然就是中医还是有这样基本概念我想大概就是这个观念就是有点像营养师在讲的一个全食物的营养就是把很多种各种食物的营养成分你都要被吸都要能够吸收不要只专注在吃自己爱吃的或者是只吃一些很特定的一些食物这样子就会很不均衡而且有可能错失了一些微量元素的一个摄取、okay. 太棒了太棒了我看好大家问题问不完了太开心了好最后一个问题来请说请问一下是这个男孩子几岁或者是什么、到了几岁可以吃这个转骨长高的这一个药材对长高很重要哎，才会帅啊是是好的我想其实我们在转骨的这个过程一定是跟我们的
就是所谓的在青春期的这个阶段是有相关，所以你要先知道他的青春期是大概什么时候开始，这个就非常重要了。是，那就男生的这个部分来讲，当他的第二性征开始在发育的时候，其实就表示他这一段时间是可以开始吃所谓的转骨的方药。OK， 举例来讲，如果他你就一注意到他开始在长一些的这个阴毛啦，或者是他的生殖器开始在变大，或甚至说你有注意到他声音开始在转变了，好，那这个我想都是一个时间点，可以注意一下他的身高。那当然重点是在于说，第一个，如果他这个时候他在班上的平均身高还落，就是低于别人，那我觉得你就要很小心。可是如果说他其实在班上也都是算高的，那我觉得他大概就是会照着这样的一个速度成长，你就不用太担心，不一定要吃所谓的转骨方。所谓的转骨方是因为以前那个年代不太容易吃到蛋白质，不太有机会吃到肉吃到蛋，所以我们会用这样的一个时间点去特别补充营养，比如说炖一个鸡腿啦，弄个排骨猪尾啦之类的。是，我想现在人应该营养是丰富的，应该是没有缺蛋白质，还怕太多嘞。对，是很够的。所以我觉得应该先决条件就是说，他的营养是否是有挑食的状况，家长要先注意。那第二个，他的生长曲线是否这个超出标准太多？那如果有这样的状况，如果他真的也注意到他开始有第二性征的发育，那我觉得就要赶快开始做一些所谓的转骨方的一个搭配。OK， 那这个在这个季节，其实有些重要的穴位也可以帮忙我们有一些怎么样让自己增强免疫力，然后特别在这个时节上，有没有什么样的建议？是，那我们刚刚也提到说脾胃很重要，是，所以我今天就是介绍大家按摩的穴位，它基本上是我们的胃，在我们的胃经上，它在我们的脚上，叫足三里。是，所以也许有些人就会知道说，哎，这个足三里好像以前有常常会有一些的老师会有教过啦，或者是有提过这样的一个足三里。那足三里呢，就在我们的膝盖肚鼻穴，就是说在我们膝盖外侧的部分有一个凹的部分，然后再往下四只手指的一个位置，就是我们的足三里穴。对，四只手指。对，就是你的四只手指下，然后那个位置。那你也许说，那我还是不知道在哪。就是第四只手指头的位置，在那个之下的位置，就是我们的足三里穴。是，所以我们如果你还是不是很确定它确切的位置，那没有关系，就是在那一区都做一些按摩，那也没关系。那基本上这个穴位它是我们的胃经，所以如果你有脾胃的问题，或者是说你有一些，甚至有些像刚刚讲的，有一些小朋友希望他能够吸收比较好，或者是他能够开脾胃的，你也都可以按这个，或甚至说你自己常常有一些胃痛不舒服，这个消化比较困难，消化比较不顺畅的，你也都可以按这个足三里的穴位。OK， 太棒了，大家有没有觉得超开心哦？我们今天有我们乔院长来到我们现场，那还有问题，来再来，请说。请问一下，那个穴位是不是人家说按到酸的地方就是按到真的穴位呢？是，那我想我们在讲穴位的这个概念有点就是，就像您刚讲，按下去那个地方会有酸、麻、胀、重的感觉，基本上就是你有按到那个穴位啦。所以如果你压下去真的那个地方酸酸的，那表示那个地方应该是有穴位存在，那就表示对了。 OK， 那有些人压了会特别痛，有些人比较不痛，是不是特别痛的人是比较弱吗？我们必须要这样讲，其实这个每一个穴位就有点像是一个开关。那正常来讲，你在做穴位按摩的时候是不太会有什么特殊的，你会知道有点酸，可是不至于说会到痛的感觉。那中医有一句话就是不通则痛，是，意思就是它那个地方有淤塞了。Okay， 所以你压下去就会觉得是痛的感觉比较明显。是，所以我们都会特别比较针对那些痛点去做一些疏散的状况，比如说像有些人会肩颈比较紧，是，那些地方就表示是气血这个运行比较不舒畅的地方，那你就在那个地方做按摩，就它就会比较散开来。是，就像有些人头皮很紧，他就我们会建议要用梳头的方式去让头皮舒缓下来，他会发现哎，他也比较好睡等等的。所以您刚刚提到的这个痛的地方，有时候确实是一个所谓气结 ，OK， 就是这个痛了阻塞的一个地方。是，太棒了。那我们今天的时间已经很晚了哈，大家有没有发现到？乔医师，你有没有发现到我们很
我们的粉丝很热情哦，我看我们还可以再多一个小时都录不完了哈，所以你一定还有很多很多的问题想要问，还有包括食谱啊，记得哎，你只要写下我爱乔医师，然后呢赶快，然后我们就会送食谱给你啊。那乔医师，我们今天真的非常谢谢你，我们简单来帮大家总结一下，今天有没有发现到在这个时间我们特别要注意养肝，还要健脾胃。啊，健脾胃你还可以，健脾胃之外你还可以养气。那食物的部分要着重在绿色的部分，当然白色在，特别是因应新冠肺炎，我们在怎么样去帮助我们的这个呼吸道肺的部分能够更好，像白木耳等等的白色食材也可以善用。那乔医师刚刚还教我们了穴位，所以现在看这个疫情报道的时候，就记得同时要按一下足三里了。是。对，那还有呢，我们也提到了寒热的部分，可是我相信大家一定有一大堆还想继续再问的。乔医师，我们可不可以跟你先敲时间，可以吗？我们敲七月再见，好不好？好啊，好，一定有人会抗议说，崔晓老师啊，太久了啦，我可不可以早一点哈？那我们就相约七月。好，那今天真的非常非常谢谢我们乔医师在这么百忙当中啊，我们特别谢谢我们长庚生技的 IE 健康诊所乔院长特意来到我们现场，那提供给我们的所有的听众粉丝们好多好多很棒的讯息。那我们今天就先告一段落，记得赶快敲一下下。我爱乔医师，那保证我们就赶紧给你送上很棒的食谱，所以你今天这个穴位也知道了，食谱知道了，还有好多好多的养生的一些知识观念，可以依照个人的需求来着重。那记住咯，肝脾胃很重要，在这个时间点上。乔医师还没有什么重点要跟大家提醒的？我想就是说提醒大家，还是在这个特殊的季节勤洗手是很重要的。嗯，不管你自己现在是健康还是在生病的状态，我想这个时间点多洗手也绝对是有好没坏。对，好，那讲到洗手的话，你就会看到我们有另外一个问问学堂里面教你怎么样正确洗手，那还可以唱歌很快乐的方法哈。那我们今天就太谢谢乔医师喽。那今天谢谢乔医师来到我们现场，那我们要跟大家说拜拜喽。